欢迎你收看老何在英国的种植笔记。今天呢，就说一下怎么样使用那肥料。这个肥料呢，你们如果家庭种植呢，跟这几种已经足够了。我有很多的肥料，什么钾肥呀、磷肥呀、反式肥呀、鱼骨粉、磷酸二氢钾，其实我还有其他的肥料，但是没有用。这些东西呢，没什么用处。先说一下这些吧。说一下这一种，这一种是高氮，氮含量的高的地方，它这个适合叶菜类。然后小树，你要它长得快的话，你就用这一种。然后这一种呢，这一种是平衡型的，它是 NPK 5+5+5，就是平衡型的，氮5、磷5、钾5，然后加一些微量元素。这平衡型的，这个是任何的树都可以用。这个番茄肥，番茄肥它是氮磷钾比例是低氮、中磷、高钾，这个适合那个挂果类的，挂果类的用，比如说草莓、辣椒、番茄、茄子，用这个。然后更主要的就是磷酸二氢钾，磷酸二氢钾你要买一点点。这个磷酸二氢钾是食品级的，食品添加剂，这个用量很少的，一升水只用这么一点点，比你那个换调味料的盐换了还少，但是它很已经够适合它开花结果了。这个花开花前，然后呢落花后，然后果实膨大期，你都要补一下这个，这个必须得要的。然后花园石灰啦，它含钙还跟镁，然后它还可以中和酸碱度。石灰是碱性的，英国的土壤啦多数都是微酸性的，你冬天的话撒一些石灰在地里面，可以补钙补镁，还可以中和一下那个土壤的酸度。然后呢，种花种叶菜啦，就用这两种，一个是高氮的，一个是平衡型的，因为你不可能只用一种肥料交替使用。然后呢，这个用了再用这个，还有就是那个我们自己做的那个液体肥，你那个浇灌使用。然后呢，种花的话，你还得补这一个鱼骨粉。它鱼骨粉呢，这个是 NPK， 这个氮是3，这个是高磷的，很适合开花的。这个果树花开花的时候，你施一点这个也可以，都可以。菜地里面偶尔施一下这个也是可以的，因为你要平衡一下它那个肥料的种类嘛。但是如果种叶菜类的话，这个就少用一点。然后这一个啦，这三种型的，这个番茄肥是低氮、中磷、高钾，适合挂果类的，果树也可以用。但是平衡型的，你就这个用什么草莓呀、辣一类的挂果的，你要添加这个磷酸二氢钾，就用这几种。然后再说一下用量，
还有这一种我是育苗用的，它这个是高档中磷低钾育苗用的。我呢不管刚出苗了还是什么样，只要它需要浇水的时候，我都在这一壶里面滴几滴，室内育苗用的，滴几滴，然后我就育苗用这个，任何时间我都加的。然后呢，浇什么叶菜那什么东西，偶尔浇一两次。它这里舀那个，这个是15毫升的，但是呢，它这个比例。它这里比例是15毫升对 4.5 升水，但是我的原则是肥料少加水多加，我就是15毫升对10升水，我可能一个星期就浇一次，如果兑了再少一点点呢，我每天都浇的原则我都是这样，我都是一样，所有的比例减半，然后呢，你可以很频繁的用，或者减到1/3。再说这个液体，这个反式肥，我一般呢都是现在我不怎么用了，因为英国这边天气它果树生长的期限很短，所以呢我就。哦，我冬天的时候我在树旁边撒一点反式肥，其他的时候我都不用，我都用液体肥。然后呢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些。喜欢老何的视频请点击关注点赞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